第四节比赛开始，准备单打直球。Number 6，接着的话，挑战者朱德豪队，第4次，可以抢回球。9号赵子渊，23岁。出身，可以说是我们气球换人。北，然后文归。我们的来，最后张学友到3位，2人第4。
个人第3次。首先是跟大家进行球换人，陈玉平2分计算，43.5回，首先出手，陈玉平 M1加8球。 进入淘汰时间，决胜分数为47分。Number 10，得到这个双派80分，这是出手。 这就是两支球队。1号比较好，3队都在接球。 不需要多少钱，罚球2次。这次进行决胜分数为47分。 最后第一个就是要183回，加8淘汰中。红尾这次仔细想罚球。
十八比41击败了亚特兰大小熊。